这杭州的天气呢，说变就变啊！今天只有10几度了，就像我们这台车子一样。什么问题呢？说把你丢路上，他就把你丢路上。这个管子漏水很严重，还有水泵啊、节温器啊，也都是什么？也都是这一款车的一个通病啊。这3代的都这样，不管你是装在这个保时捷也好呢，还是奥迪上面也好，该漏的地方还是要漏。哎，这不就又来钱了吗？像这种问题啊，我们最喜欢看到修漏油漏水啊，钱多啊，对不对？在它这个设计啊比较麻烦啊，拆的时候要把这个节气门也要给它拆掉，躲在这节气门下面。那我们呢一边拆一边弄。哎呦，这么紧，我操！哎，对。拆这个节气门哈，后面那2颗螺丝躲在里面的2颗不怎么好拆，外面这2颗呢要简单一点。我感觉比这个奔驰的、宝马的节气门呢拆得多。节气门也很重要，要叫它洗一下。节气门一拆掉，你看这根水管啊，还好我们这次是及时维修了，要不然这根水管这里直接爆开啊，那就是直接把你撂在路上。节温器呢就几个螺丝啊，拆掉以后，然后把这个皮带戳一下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就这个玩意啊，很容易漏啊，拆下来以后啊。就很明显了吧，这个位置全都是漏的什么防冻液的痕迹。那时间长了以后呢，我们的水壶里面这个水就会下降，那到时候车里面呢就会报警啊。一旦出现这个冷却液位过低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去检查。那这台车呢，主要是来做保养的时候发现有水渍，那我们拆开呢，又发现了这个水管啊也出现了漏水的现象，那刚好一起解决掉。那我们维修好漏油啊，或者是漏水啊这些部位的时候呢，一定要什么呢？就是把它曾经漏的一些地方点啊，要给它洗干净啊。因为你等到你下一次维修的时候呢，你才知道这个车子啊还有没有存在漏的问题啊。为什么说很多车子啊修好以后啊，今天这里漏了，明天那里漏了？其实呢，这些管路啊，到了一定的公里数以后和年限以后啊，它都会出现一些老化的一个现象，这些啊都是来钱的活啊。那我们呢有问题呢，抓紧时间修掉，也为客户啊解决一些不必要的麻烦。我还是那句话，车子问题我来搞定，是修是换客户决定。